兄弟，你在高中有没有喜欢的男孩子？没有。说点啥呀？学长气好低。像这种超级学生，我也说不上话。你学习好，你说。你们要不要烫下碗筷？ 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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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那个，我们自己来就行了，自己来。哎，谢谢。哎，二彻，你尝一下这个辣酱，特别辣，保证辣到你说不出话来。你试试。苗姐，彻哥从小就怕辣。怕什么？这男人怎么可能会怕辣椒？那你尝尝。啊！不不不！哎。 你刚才太好笑了，喝点水。吃这么多辣椒，你不怕上火啊？不会啊。吃慢点，这辣椒溅到衣服上洗不掉。嗯，你多吃点肉。你少吃点肉，来，多吃点蔬菜。 这一阵子，猛弟手机不离手啊！第一开始我以为你是他喜欢的人，后来才知道原来你是他哥哥。我有听陆苗讲起过你，多谢你最近帮他讲应用题。嗨，这有什么麻烦的？明明就是我天资聪颖，以及您的耳提面命。自己好好反省反省，怎么让别人这么操心？ 我们就坐对面，那说什么悄悄话？说来让我们听听。听什么听啊？你不是来吃东西的？哎，彻哥，这个特别好吃，你尝尝，这个好。哎，蒙弟，你在高中有没有喜欢的男孩子？没有。你哥还真是一个家长一样啊！哎，你可别学你哥，一副老古板的样子，万年冰川。彻哥，别说了，别作死，今后也很恐怖的。 哎呀，你说什么呢你？我哥才不是什么老古板，也不是什么万年冰山，他是高岭之花，是我前进路上的榜样。哎，叶子，你别呛着了，快擦一下。没有，就是这水太烫了。这不冷水吗？师彻对你很热情。嗯。 我跟他算是一拍即合吧，不过他的性格就是那样，跟谁都很好。是吗？你呢？你训练的怎么样？还行。嗯。哎，那你那个对手他怎么样？他输了。我就说嘛，是我御手的功劳。这是概率。什么概率问题？明明就是我御手的功劳，御手呢？ 你不会弄丢了吧？口袋里。右边。对了，你倒数第五保住了没？哎呀，快快快，走走走走，回家去回家去！我妈包的虫草汤都包了3天了，就等着给你喝呢。走走走。能有你吗？刚刚就在这找。 这么秘密吗？哎，成绩出来了，咱们看看去。有什么好看的？我肯定不在榜上的。那帮你哥看看呗，他更没什么好看的了，他肯定又是第一。嗯，看看。江皓月居然年级第二。江皓月，那第一谁啊？第二。哎，让让让一下。是谁啊？对啊，什么来着？这个区位是谁啊？就我爸说是从隔壁五中挖来的尖子生。 我哥竟然败了，你哥好歹也是年级第二，你有必要这么担心吗？可是他之前一直都是第一啊。你个挂科选手，你担心人家年级第二干嘛？挂科？两门，物理、生物。你怎么知道？你成绩单我都帮你拿过来了。谁让你拿我成绩单了？你竟然只有两门及格啊！两门有那么容易吗？你给我看看，给我看看，政治39。
数学28。贾皓月，这次月考成绩你看了吗？看了。这次可以认输了吧？怎么，你是怕的连一个字都不敢多说了？你干嘛？今天我们组值日，外面那一侧你来的惨。我这么快就调查好了？只是粗浅地收集了一下情报，获得了一些基础信息，不过已经高居我的排行榜第一了。什么？我哥居然不是第一？不是，一次月考而已，怎么连你也……你怎么变得那么快啊？不是我在变，是被记录的人在变。那你就说，这个区位到底哪一点比我哥强？期待值，期待值，对。这江皓月已经霸榜多年，大家对他得第一已经习以为常了。这时候如果突然出现了一个和他旗鼓相当，甚至有可能比他更强的转学生，简直赚足眼球。说白了就是新鲜感呗。你等着，总有一天我哥会重回榜一的，那就拭目以待。哼。这次的化学选拔赛，我们全校只有一个名额。江皓月，你物理成绩好，要不你考虑之后选报物理，这次的机会就让给区位。老师，我想争取这次机会。